帮女同事找我泡温泉。陪我泡温泉啊？泡温泉？我刚洗完澡。外面太黑了，我害怕，你陪我吧。行，刚好我想游一圈呢。不是这么大泳池就咱俩呀？我要不要叫他们一起下来啊？不要。行，那就咱俩。你小心你头发别湿了。哎，你翻翻这晚上这泳池还挺浪漫的。发现了呀。啊！我这刚游完澡，我都洗了。你看，你再陪我游一下呗。这都快半夜了，晚上吃多了，运动量不够。行，你别说，你游的还挺好的。你下来啊！不行，我下去又湿了。行行，我下，我下。哎，你怎么不游了呢？有点冷。所以你坑着我就不能了。不是，咋你也要去泳池啊？你陪我一起去呗。不是，我刚洗完澡。一起去，不用下水，我睡不着，无聊。行，那走吧。你别说，还挺浪漫。哎，你也不下水啊？你不是不下水吗？啊、就这样牵着海边吹风，往哪跑？哎！不，主管，你怎么自己还游上了呢？主管，你怎么自己一个人啊？想去找你来着，但是太晚，你睡了。这才几点呢？我哪能睡得着啊？你等我。主管，你头发这都湿了。脸怎么还水呢？我屋里有红酒。我不太会喝红酒啊。我教你啊。行，那我晚一点过去吧。这回就剩我自己了。这晚上风吹着还挺舒服啊。哎，还是享受一下一个人的时间吧。哎，石榴，你怎么又出来了？不是你干嘛，石榴？怎么了？